因为美国等西方国家抱着自己的战略目的而不断搅局，让本来就错综复杂的中东格局变得越来越紧张恶化了。近几年以来，尤其是叙利亚埃萨的政府因其亲俄的一面而成为了美国的眼中钉、肉中刺。烧钱时期，叙政府军事捷报频传，由美国长期扶持的叛军势力已被挤压的该国西南边境，即将迎来被消灭殆尽的悲惨命运。在此之际，作为叛军保护伞的美国坐不住了，连续释放出要对叙利亚进行军事打击的威胁信号。眼看埃萨的政府要步入被美国等西方列强颠覆的苦海，伊朗及时做出了声援。8月27日，俄罗斯卫星通讯社援引伊朗某媒体报道称，伊朗国防部长哈塔米在访问叙利亚期间与叙利亚防长阿里阿卜杜拉阿尤布签署了相互军事和技术领域的合作协议。据悉，哈塔米是在26日抵达大马士革，开始为期两天的访问的。来访当天，哈塔米就在新闻发布会上表示，伊朗可以帮助叙利亚研制武器。十分明显，伊朗防长哈塔米此次访问叙利亚是带有强烈的军事合作性质的。对于叙利亚来说，更重要的好消息又接踵而至了。哈塔米还于27日当天就叙利亚中介事宜而与叙总统阿萨德进行了会晤。主要议题是伊朗方面表示要强化叙伊两国之间的抵抗轴心合作，也就是说要把包括伊朗、叙利亚、黎巴嫩真主党以及巴勒斯坦伊斯兰抵抗运动及哈马斯在内的这些国家势力强化成为一个紧密的军事集团。很明显，从目前的中东地区局势来看，该抵抗中心所针对的就是以美国为首的西方国家对中东事务的横加干涉。从叙利亚目前的形势来看，伊朗国防部长哈塔米的来访可谓是雪中送炭，给予了在美国等西方国家极端军事威胁下的叙利亚以极大的精神鼓舞。其实在叙利亚内战持续的近8年时间以来，美国一直没有放松对叙利亚的军事干预，长期对叙利亚叛军甚至赫鲁法埃萨的政府的恐怖组织予以扶持。直到从2015年9月起俄罗斯受邀强力介入以后，叙利亚战局才有所好转。最近于6月底以来，叙政府军势如破竹，连续有消息传来已将战线推进至叙伊边境，叛军武装离最后的溃败只在朝夕之间，叙利亚人民迎来战后重建已指日可待。眼看着战局朝不利于自己的方向发展，美国自然显得坐如针毡。再加上特朗普最近又受美国国内政治斗争所困，弹劾的呼声是此起彼伏。因此，基于这种种因素，特朗普政府自然极希望对外发起一场战争，以便转移国内反对派的注意力。当然，已经遭受常年战火荼毒、济贫且弱的叙利亚便成为了美国要下手的对象，何况颠覆阿萨德政府并将俄罗斯势力逐出叙利亚也符合美国介入该国的初衷。于是原本即将迎来和平曙光的叙利亚人民有可能要被美国拖进战争的深渊了。近几十年来一直未曾间断过发动战争的美国是很擅长为自己起先而找一个光鲜亮丽的面具的。8月23日，美国总统国家安全事务助理博尔顿悍然宣称，如果叙利亚政府使用化学武器，那么华盛顿准备对叙政府力量施加比此前更强的军事打击。耐人寻味的是，所谓的化武袭击事件还最有可能如美国的愿望来临了。25日有消息称，作为美国等西方国家政治工具的白头盔组织正在招募平民进行遭受化武袭击后的场面演练。接着又传来政府阵线极端武装贩子已向戴尔祖尔运送氯气罐的消息，完全可以说美国指使其爪牙制造用意栽赃叙政府军的化武袭击事件是易如反掌。几乎与此同时，美国的战备工作也在紧锣密鼓的进行之中。据25日报道，美国一支以苏利文战舰领航的海军力量早已部署在了波斯湾，
在有空的巡航导弹 B1B 战略轰炸机已于卡塔尔军事基地待命，可说已经摆开了要对叙利亚大打出手的架势了。而值得关注的是，美国的两大欧洲盟友英法两国已做出了与博尔顿相同的威胁表态。美英法西方列强已经对叙利亚做出了要开战的姿态，情况看起来十分危急。然而鉴于伊朗日前的态度，长期对全球弱国作威作福的美国等西方国家也虚得掂量掂量了。作为前车之鉴的叙利亚战争依然摆在这里的。从当年叙利亚战争开始，伊朗便派出大批地面部队进入叙利亚，很快便扭转了阿萨德政府摇摇欲坠的态势。此次伊朗防炸已经开宗明义地指出要与叙利亚加强军事领域内的合作，并且要强化多方势力于一体的抵抗中心势力集团。伊朗坐拥千枚个型号导弹，是中东地区名副其实的导弹大国。相信在伊朗强力声援下，美国及其英法盟友应该会三思而后行，是不敢对叙利亚轻举妄动的了。为了反馈粉丝的支持，大国策已开通了商铺，可也可直接到大国策商铺选购，品质有保证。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别忘了按赞哦。